你看这会儿国产车型的进步走得很大，销售多连杆机构一般都是20-30万以上的合资车型才配备的。其实就像现在来说，咱们别克车还有宝马车，很多车型都配着车型，但人家这个脚套吧，我们叫弯向球头，其实跟这个是一模一样的，但是人家那个车型都是单独提供的。但在国产车里面，它这个脚套长得一样，但是不单独提供。所以对咱们这个车型来说，我们只能更换1脚左侧，才能解决这个异响问题。所以我们现在看一下，这都框了，间隙很大，而且它这个里面毕竟是个球头，里面一旦脱了油以后，它就会产生异响。所以这台车我们给客户解释清楚之后，咱们更换的是2脚左侧，咱们再给客户安排1年质保。如果你的车辆底盘也有异响，欢迎过来挑战并车。